看见你这边还有灯，所以想跟你聊几句。你还在担心杨勇是吧？春华知道长工是一言九鼎的人，一定早把他放了，我又何须担心呢？昨天的事是我做错了，把你吓跑了。如果还来得及，我现在就跟你道歉。对不起，我扪心自问，我汪直不算是个好人。不过很奇怪，自从我认出你是当年那个小女孩之后，我对你真的一点加害之心都没有。所以说昨天我对你做的事情，我希望你能够原谅我，能忘记这件事。我只希望我们还可以像以前一样，每天一起开开心心的吃早饭，我觉得这样就够了，别无所求。早点歇息吧。少掌月，你找娘娘？是啊，娘娘去哪儿了？太后请娘娘过宫一聚，应该快回来了。那我在这等她，你去忙吧。好的。上公局那里复命，经过同心殿，所以想要跟娘娘请安。啊，夏荷，你先下去吧。是娘娘。春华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要跟我说？娘娘，春华该死，刚刚帮你整理桌子，不小心看了娘娘写的诗了。娘娘，春华求你两件事：第一，把诗毁了，千万不要让任何人看到；第二，把思念之情收回，永远忘了那个人吧。求娘娘了，你快起来，别这样。不，娘娘不答应，春华长跪不起。你说什么呀？娘娘，这事若被皇上知道了，那是砍头的大罪。可以了吧？你快起来。那第二件事呢？春华，有些事情不是说忘就能忘记的。我的余生，怕是要永远待在这个走不出的后宫大牢了。
如果再不让我想，再不让我写，每天过着行尸般的日子，还不如让我去死。我之所以写诗，只是想证明那个百寒仙还活着，还有思想，仅此而已。春花，你就别再为难我了。宣太医来好吗？不用，你传本宫旨意，宣潘大人进宫。宣潘大人进宫？对啊，快去啊。哦，是。甚得皇上宠幸，却是宫中尽人皆知之事。潘大人有如此一女，真是福气过人呢。赵公公过奖了。哎，这是实话，还望潘大人日后在娘娘面前多多美言几句。那是一定一定。请请请请请请。什么？娘娘真的有怀孕之象？嘘，义父，此事可不能张扬。为什么呀？此事乃天大的喜事，为什么不张扬啊？啊，娘娘，如果你为皇上产下一麟儿，那可是一登龙门，身价百倍，母凭子贵呀。义父，自从万贵妃之子夭折后，宫中只要有其他的妃嫔怀孕，后果都是小产。我就是担心自己的胎儿保不住，所以急召义父进宫商议此事。说得对，还是娘娘的心思缜密啊。义父，现在紧要关头，你一定要帮我想想办法，保证我们母子二人平安呢。那是一定的，那是一定的。娘娘，一人计短，二人计长，娘娘别太担心，免得伤及身体。七巧说得对，娘娘你先不要担心，办法由老臣来想。娘娘，现在后宫之中，唯一能保住娘娘和胎儿安全的，只有一人。谁呀？周太后。周太后，她至本宫是前太后安排进宫的，一直对本宫非常冷淡。她会为了此事而挺身相护吗？娘娘只知其一，不知其二。周太后一向视前太后如仇敌，对你我等人也无好感。但是周太后一直对皇上未有子嗣这件事耿耿于怀，她如果知道娘娘你现在有喜，她一定会不计前嫌，千方百计保证你们母子平安。那依义父所言，我应该将此事先禀告周太后。没错，你先将怀孕之事赶紧禀告周太后，然后再向周太后禀明你担心宫中会有人加害龙裔，一切都交由周太后做主。周太后一定会委派太医来为娘娘把脉，只要证实娘娘有喜，我相信周太后势必会加派人手照料，到那时娘娘你就可以放心了。义父言之有理。娘娘，那就赶快派人通传觐见太后。七巧，你赶紧去太后宫中通传，说本宫有事求见。是，奴婢马上去办。
这个贤妃一向跟哀家并不亲厚，突然来求见，不知道有什么事。前太后已死，贤妃也许想另觅靠山。靠山？她现在正得皇上宠爱，还需什么靠山？依哀家看啊，恐怕有事相求啊。贤妃一向少到太后宫中走动，正所谓平日不烧香，临时抱佛脚。启禀太后，贤妃娘娘到。臣妾参见太后。免礼，赐座。谢太后。贤妃，近日你常伴于皇上左右，理应是神采飞扬，怎么看起来好像病殃殃的样子？太后，臣妾宫中上下都是哀家的亲信，有话直言吧。是，臣妾最近越是未至，而且胸口闷，想呕吐，臣妾可能怀有身孕了。什么？你怀有身孕，应该先找太医证实啊，确认了喜讯以后再向哀家来报喜。为何你现在忧心忡忡的来向哀家诉说？太后明察，虽然臣妾进宫不久，但看见宫中的妃嫔没有身孕都遭意外，臣妾现在的心情是惊多于喜，请太后仁慈，保臣妾第一万全。贤妃啊，你别担心，你这样会影响到胎儿的。只要你真的有孕，就搬到哀家的宫中来，与哀家同吃同住，同进同出，由哀家来照顾你，顺利的产下皇子。谢太后怜悯，臣妾感激不尽。张嬷嬷，快传太医进殿，哀家要证实喜讯。是。胡太医，贤妃的胎儿是否有何不妥呀？回太后，贤妃并无身孕。胡太医，你有没有号错？回娘娘，娘娘的脉象真的不是喜脉。贤妃月事未至，又有害喜之象，她怎么可能不是怀孕呢？来人，多传几位太医为贤妃看诊。是太后。身孕呀？啊，回太后，贤妃只是饱食胀滞，且月事不调，并非有喜。不可能，本宫最近都吃不下咽不下，怎么可能饱食胀滞呢？下官等三人会诊，绝对不会错的，请太后和娘娘明察。好吧，你们下去吧。是太后。太后，臣妾真的是有害喜之相。哎呀，贤妃啊，前太后以前也有三次，都以为自己有喜了，哼，弄得全宫上下是人仰马翻的，结果也是空欢喜一场。没事，以后啊，让太医证实了是喜脉，再向哀家来报喜，免得哀家心情起落。太后。哎呀，折腾了半天，哀家累了，你退下吧。娘娘，太医虽说没有
娘怀孕，但也不宜走得太快啊。娘娘要往何处去？本宫要找皇上做主，走去御书房。哎，娘娘。皇上和万贵妃在前面呢。皇上，来。皇上，贤妃来了。是。贤妃。贤妃参见皇上，贵妃娘娘。免礼。谢皇上。贤妃啊，你脸色苍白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啊，没事就好。皇上，臣妾贤妃又想让皇上陪伴作画了吧？啊，朕约了阁老议事，作画之事来日方长吗？皇上既然有正事要办，臣妾在此恭送。贤妃啊，那你就陪同万贵妃继续游园吧，朕先走了。臣妾恭送皇上。免礼。皇上一说，贤妃的脸色还真是很难看呀。如果有病，就要马上去医治，别像百妃一样久病连绵，无法侍奉皇上啊。谢贵妃娘娘关心，本宫自会好好珍重。知道就好，调理好身体，方能怀孕。要不然又像前几位妃子一样。有孕时无故小产，没有孕时又想到半疯半癫，就真是可惜了。哎呀，本宫今天已经没什么兴致了，本宫就不跟你游园了，你自己慢慢游吧。本宫怀疑有孕一事，已经走漏了风声。万贵妃似有耳闻，娘娘别多心了。贵妃怎么会听到风声？既然三位太医都异口同声地说娘娘未孕，奴婢看来可能是娘娘太渴望有喜，方有此误会。本宫的身体自己最清楚了，一定是有人从中作梗。待本宫再见皇上，一定如实禀告，看那三位庸太医怎么躲得过去。那也好，就让皇上再找太医来为娘娘诊断。娘娘先回宫休息吧，别累坏了身体。回宫吧。嗯。七巧，幸好你及时向本宫禀报，让本宫可以赶在太后之前打点一切。贤妃才不能住进太后宫中安心养胎啊。这是七巧该做的，娘娘不必挂齿。军中无恶兵，本宫深明这个道理。应月，取十两黄金来，本宫要好好奖赏七巧。是娘娘。谢谢娘娘。但是贤妃继续腹胀下去也不是办法，本宫会命御药房给她调配药方，让贤妃把腹中异物一一排出，让他体健身轻。你要好好的看着贤妃把药服下。是。这什么？娘娘放心，七巧不敢妥。嗯，这才是本宫的好帮手，这是你应得的。谢谢娘娘。去去去去去。
不知道。七巧，娘娘正找你，是吗？娘娘，药已煎好，你可以服下了。什么药啊？昨日三位太医不是说娘娘饱食胀滞吗？这正是调理肠胃的药啊。那分明是一派胡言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其中一定有诈。等我见了皇上禀告实情，再找太医来看。你把药给我倒了。娘娘，三位太医都把过脉了，也不会错到哪儿去。你还是把药喝了，身体才会好起来。你怀孕之事，不要胡思乱想了。七巧，你知道你在跟谁说话吗？我说过了，不是腹胀，不是腹胀。娘娘是什么症状都不要紧，重要的是把药喝了，身体才会好起来呀。你胡说八道些什么呀？你再不把药给我拿走，我将你撵走。这药娘娘愿意喝也得喝，不愿意喝也得喝。你反了！来人，来人，把他给我抓起来。怎么都不动啊？你们竟敢违抗命令。娘娘心浮气躁，再不喝药后果堪虞，快把门给我关上，过来帮忙，让娘娘好好服药。是。你反了！我没反。七巧，我一直都是这样的人，只是贤妃你没有看清楚。这药是万贵妃让你喝的，我只是听命于人，你别怪我。贵妃，我只是良情择木而栖，你别怪我。走。是。贤妃已把药服下。你确定吗？你不会欺骗本宫吧？奴婢不敢，奴婢是亲自把药给她服下的。好，那就好。可是贤妃现在已经知道了奴婢在为贵妃娘娘办事，他日贤妃要是追究起来，奴婢必死无疑。你放心，有本宫在这里，谁也不敢动你分毫。待到贤妃把腹胀之物排出之日，就是你回到本宫身边之时。谢贵妃娘娘厚爱，但是贤妃说了，她会向皇上禀报此事。皇上那边你更加不需要担心了，只要你照本宫所说的去做，皇上绝对不会知情的。有贵妃娘娘这句话，七巧就放心了。谁能助本宫一臂之力，本宫一定不会亏待他。
七巧，你只要替本宫办好此事，自然会有你的好处。啊，奴婢知道。嗯。也奏得好，谢贵妃娘娘赞许。你们退下吧。是。你们也退下吧。是。皇上，为何看完舞蹈反而闷闷不乐呀？啊，是。皇上先别说，让臣妾猜一猜。好，如果你猜中了，朕自罚三杯，如果你猜不中，你也喝三杯。一言为定。臣妾认为皇上闷闷不乐的原因，是因为那些舞姬的舞姿比不上贤妃。现在贤妃抱恙，所以令皇上看到舞蹈思念家人。皇上，君无戏言。皇上要平心直说，不能说谎话。臣妾猜中的话，皇上不能说不是。爱妃果然是聪明果人，朕自罚三杯。皇上愿赌服输，这才是磊落君子。哦，皇上，臣妾听闻贤妃所染之病与昔日和妃的病有相似之处，也是腹胀之疾，但却坚称自己有了身孕。臣妾认为皇上还是多去探望开解一番，以免贤妃像和妃一样陷入万劫不复之地。爱妃啊，其实朕很担心贤妃，但是如果朕去探望贤妃的话，爱妃会不高兴吗？臣妾刚当贵妃时妒恨心极强，但如今也明白了在后宫之中难以一人独处，所以只求皇上对臣妾好，不忘臣妾，臣妾就满足了。其实与其他妃嫔相比，朕最倾心于爱妃，朕想你心中也明白。如果你能跟其他妃嫔和平相处的话，朕当然不会忘记爱妃你的好。那臣妾就放心了。皇上既然牵挂着贤妃，怎么不前去探望，也好让贤妃能够安心养病啊？难得你如此宽厚待人，那待会儿朕就先去探望贤妃，再到爱妃宫中饮宴，如何？皇上应该在以霞殿多留片刻陪伴贤妃，臣妾命人打点一些精美菜肴，皇上晚一点再来也没有关系。有劳爱妃费心了。皇上明察，你一向视七巧为左右手，你怎么会说他谋害你呢？
再说了，宫中有这么多人伺候，如果七巧对你有不敬之心，你可以惩治他。皇上，他们全是七巧的同伙，他们把臣妾关在宫中，逼我喝药，他们想打掉我肚子里的孩子。皇上，奴婢等人并无谋害贤妃之意，请皇上明察。皇上，你相信我，这是七巧这个贱婢亲口告诉我的，她是万贵妃派来谋害我的。娘娘，你责骂奴婢没有关系，但请你别牵扯到贵妃娘娘身上。你这个贱婢，你还配？贤妃，贤妃，不能动怒。贤妃，皇上，皇上，三位太医在太后宫中为娘娘把脉，都说娘娘并无身孕，可娘娘偏偏不信，还说奴婢等人合谋加害，请皇上为奴婢等人做主啊。贤妃，你知道为何朕今天来看你吗？是贵妃让朕来看你的，她就怕你不合肥后朕，探子成恐，没想到你真如她一样疯疯癫癫。皇上，臣妾并无疯癫，臣妾所言全不属实。朕希望你不要胡思乱想，胡言乱语了。皇上，求求你救救臣妾，救救臣妾吧，皇上，我求求你了。贤妃，朕现在希望呢就是你好好养病，把病治好，只要你把身体养好，皇上，你依然是朕的爱妃。救救我。七巧，在，把贤妃送进宫中好好伺候，不得怠慢。是。皇上，皇上，我不走，皇上，我要跟你在一起。皇上，皇上。娘娘，皇上，七巧，送入宫中吧。是。皇上，皇上，救我，救我呀，皇上，别走，皇上。真的吗？见到皇上又怎么样？早听我的，好好服药，把腹内的瘴疠之物清掉，说不定还可以做回皇上身边的好妃子。现在好，事情闹大了，吃亏的还不是娘娘你？这群该死的奴子，你们会遭报应的！别骂了，传到皇上耳中，更以为你是疯了。进去吧你。娘娘，哎，你们来尝尝这个。什么呀？给夏荷。不是说贤妃病重，很久没有出过门了吗？是啊。奇怪，照理七巧应该照顾贤妃才是，怎么会如此清闲，在此跟人闲聊呢？娘娘这么一说，奴婢也觉奇怪。昨日奴婢经过以霞殿的时候，那边的宫门全都是关着的，宫女和太监们却聚在门口，有说有笑的。贤妃抱病的事好像完全没放在心上一样。竟有此事。奴婢春华参见百妃娘娘，不必多礼。夏荷，去取些点心过来。是娘娘。青子可能出事了。出什么事了？这肉脯啊，还不错。那还用说啊，这是林掌柜托人在彩月轩买回来的，很贵的。吃点儿，拿去吧，我还喜欢。给我点意见。少少爷，贵公公，这是我今天排练好的曲目，要拿给贤妃娘娘看，麻烦你帮我代传。就娘娘身体不适，正在休息，少掌柜把曲目放下，自会给娘娘过目的。这不太好吧？没关系，我可以等娘娘醒来之后再教育她。少掌柜，你也知道娘娘看到你便会生气，你何必在此讨人厌呢？我叫你放下你就放下，你再不走，小心我命人把你给撵走。那就麻烦你了，林掌柜，拜托了。
乖乖的喝了，省得我们动手吧。你这个贱婢，枉我平日待你亲如姐妹，你竟然这样对我。娘娘，你又来了，每天重复着一样的话，你不累吗？把他给我按下。是。住手！放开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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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把他给我摆开。只要知道他平安无事，就算被他大骂一顿也是好的。少长月，少长月。何公公，抱歉，我刚才一时失神。没事儿，想必是记挂着汪长公吧，听说他出了京城给皇上办事儿去了。少长月，我看你的样子好像很不开心呐。长公这一走，宫里马上就有人给我脸色看。谁这样大胆？贤妃宫中那些太监宫女知道林长一一向跟我过不去，刚才我拿曲目想给娘娘过目，没想到遭他们一番抢白，娘娘也没让进。有这样的事儿？我与长公是结拜的兄弟，他们不给你面子，也就是不给我面子。你想怎样惩治他们，说出来，我给你出这口气。我压起来。是。什么事儿啊？御膳房近日连番失误，有人来报说你们经常在贤妃宫门前吃喝聊天，我怀疑你们是偷取了御膳房的干果食物私下享用。来人，带走，给我搜。是。走走走走。什么事儿啊？吵着娘娘休息，你们担当得起吗？哦，林长一果然气焰不小啊。原来是何公公，奴婢一时大意没有看到，望请恕罪。把他也给我带过去，我要搜一搜。搜什么？搜什么你不用管，我说搜就搜，带下去。哎，走。放开我，放开我。哎，干什么？你们狼狈成这样，春华，救救你，救救我腹中的孩子！你有身孕了。七巧这个贱婢，每天逼我服药，想打掉我的孩子，我以死相抵，只喝了一点点，可时间长了，保不住啊！你别急。我现在马上禀告太后跟皇上去。春华，没用的，万贵妃早已经多方布置，太后不相信我怀了身孕，皇上还怀疑我太想生下龙衣，肆意过度，得了疯癫之症，没用的。那怎么办？春华，我没有别的办法，我求求你想想办法，帮我保住这个孩子好吗？我知道
我之前做了很多对不起你的事情，我真的很后悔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求你原谅我，救救这个孩子好吗？别难过，咱们现在不想这些，最重要的是怎么样脱离万贵妃还有七巧的魔掌。这里所有的些肉脯，这些肉脯是我让他们到宫外买了的，我不是什么贼。春花，快走，不然你会被连累的，快走快走。我不，我一定要想办法把你救出去。何公公，送完了没有？还有其他物品啊。娘娘，你听我的，也许这样可以掩人耳目。